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主持三，今天我们玩地文格系列。那么我们废话不多说，我们进入游戏吧。好的，我们已经进入游戏了。这里我是想要选先知，那其他玩家有人抽到了园丁的霹雳联动的纸皮，羡慕一点。我还没有抽奖呢。那么不废话多说，我们进入游戏吧。红夫人，冒险家应该是在小木屋的附近，就是应该是在我这里的附近。云在这，有一点卡卡的，全没去吧。红夫人在追这冒险家，我是这边随机。冒险家在废墟，就是在小木屋附近的那个废墟，找到这管子可以。冒险家倒地，倒在我们附近。他应该是跳窗户啊，过后被打一下。不知道这就是要不要去救，刚好他在附近。园丁啊那边电器已经好了，就是那里也是，就是不能去救，那我又要去救吧。哎呦，看得到救，我实在是逃不了，先撤，怎么样？先把这个电器解了，去救，去救。冒险家，快点让他们走掉。你来我这里了，这是一直被通缉，有点呵呵。果然在附近。哦，他倒在应该是在，这个方向留清楚。算了，说的有点废话。去救，叫我去救吧。看要走上去那一边的，但是这里的废墟，对，那个就是那个头会转那边的。然后要指一下，看得到，请停止。看不要这样，我不知道。
我去，我根本不知道镜像会转到哪里去的，唉，有点亏，有点小一点，有点小小的亏，唉。园丁一直站在那里输鸡，不救人了吗？让他过来了。可是，我觉得这个距离不救不了。我觉得这个距离不救不了。他知道他会从那边方向来。哎呦，救不上！救不上！救不上！小心眼睛，还有同学射手，救！下来！卡了！哎呦，刚刚卡了。园丁应该是帮忙，就是卡了一刀，然后就是使用下之后就下楼，然后我自己卡了，好尴尬啊！哎呦，这就是也倒地了。我猜园丁应该起不来吧，看看情况呗。反正我投降吧。诶，你起来了，可以。行吧。你妈也惊吓。赶快逃！上。哎呦，傻放过去。好啦，我们进入下一把吧 ，Let's go。好的，进入下一把了。这把，我该换角色吗？有时这个原因，看很多人已经去抽奖了，然后也去抽奖了。大概我过了几天我就会抽奖，请大家期待吧。这把我选看远吧。有卡，讨厌。终于。唉，这把我们就往看远吧。地图是虎井村，进游戏吧。好的，我们在船的附近。小一就是10，结果这是小虫，还能给我吗？谢谢喽。他这个校准很短，你们不觉得吗？电击给解了，然后再去救这个死。说实话，这个距离怎么可能死？
也是考察。园丁呢？不见了。小孩子领的，先去修。没有，正看完学了，正在做队伍。可以看好的，然后继续手机，然后跟近期这个什么，好的，然后现在手机，然后这个是能不能撑得住？真的短。这个真的乱，又卡了。这个马上去。这是撑住啊！我们蓄积，我们进去蓄积了，加油！然后我们去补条石那边吧。加油，坚持住！他应该是回头，加油！又倒地了！哦 my god！ 这个，因为这个椅子去的有点近，我感觉小丑要过来了，对。对这个放一个死。这个位置是死路，这个位置是通常的死路。因为他要拉锯，所以这边的位置真难预判，这位置真难预判。又卡了，讨厌。那么这些其实要换好的，然后就多少开，然后变成2被手机。像是当时在那边等待，没想到他等待。对，救！现在救援生动，香水，想要是香水，直接救！关键你直接救！这个，这局又输了。好吧，我们继续看园丁能不能逃脱。肯定是去大门这里，怕传送，他就走这边来。调试。
又卡了。应该游戏条是那里拉来拉去，来拉去，原地在不躲着。没找到原地吗？我找到原地。哎呀，这局应该原地应该投不掉了。好吧，这期视频就到这里，大家喜欢的话点个喜欢，不喜欢不喜欢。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苏珊，我带雨伞接你们哟，爱你们，拜拜。哦，对了，记得订阅还有点个小铃铛哦，拜拜。